大家好，我又来胡说八道得罪人了。就是为什么总有人宣传黑户也能融资，大概率是以下几种情况：第一就是纯骗，忽悠你交出三件套，然后对方拿去做一些不法的事情，你大概率是要背锅的。第二就是 AP 贷，给你晓之以理，动之以情，让你的亲人朋友来当所谓的还款监督人，然后动动手脚，用你亲朋好友的名义去贷款，实际上钱被你用了。还有一种就是当下比较常见的融租。你以为你贷款了，其实你没有；你以为你没贷款，其实你贷款了。其手段之阴毒，甚至是合理合法，连正规网贷平台都要自愧不如啊！来，咱们点个关注，防止视频不见了。接着往下聊。举个例子，当老张走进车行时，销售经理拍着胸脯保证：“你放心，诚信黑户也能照样提车。”这看似不可能的承诺，藏着个惊天的秘密，因为融资租赁根本不是贷款。正规银行贷款需要查征信、审流水、看资产，但这些卖车的这些车行玩的是融资租赁，本质是把高利贷伪装成租车，偷换所有权概念。真正意义上的贷款买车，司机是车主，按月还贷，贷款还完拿绿本。融租的套路是，融租公司是车主，司机本质是交租金的租客，车行他们只是个中间人，签合同时只说和贷款一样啊，绝不提车辆所有权。偷换概念的话术一大堆，比如以租代购包装成零首付买车，比如租金偷换概念为月供，让司机误以为自己在积累车辆的产权，实际上只是花钱买一个使用权。车辆登记证写融租公司的名字，安装3个 GPS， 明面一个暗藏2个，车在法律上永远不属于公司，但所有损耗风险都由司机承担。这种模式完美规避了贷款通责。这就是我说的，你以为你贷款了，其实你没贷款，因为车不是你的，人家随时可以拿走啊。你以为你没贷款，但是你每月打的租金它就是月供，等同于贷款。更绝的是，这类模式通常用在想靠拉货赚钱的司机身上。广告词儿是句句戳心窝子，零首付开新车，月供8000包你月赚3万，签合同就送稳定的货源。这些承诺就像给快渴死的人递毒酒，明知道有问题，但总有人抱着侥幸心理去咬钩。混淆租和买的这种概念，宣传时绝口不提贷款，只说以租代购，让司机误以为跟租房一样啊，不想用了随时可以退。拿着包装过的司机的所谓收入截图吹嘘啊，隔壁村老王开这车快2年了，房都买了，然后制造紧迫感啊，这个月最后3个优惠名额，明天政策就收紧，逼着司机是当场拍板。等司机真到公司签合同，才是套路的开始。这些公司把法律合同玩成了文字迷宫，专门欺负看不懂条款的老实人。先给司机看车辆使用协议，里面只写月租金、用车规则，让司机以为就是普通租车。等司机按完手印儿，才拿出融资租赁补充协议，里面藏着要命的条款：司机未按期支付租金超过3天，视为自动放弃车辆使用权，公司有权收回车辆并追偿全部剩余款项。回购合同里会夹带一行小字儿：若乙方就是司机啊，累计逾期超过30天，需按车辆原价120%回购。举例，一辆车可能实际价值15万，合同里写成20万，司机逾期后不仅要赔回20万车款，还要多掏4万违约金，实际是变相高利贷嘛。合同里写着租赁期间车辆由甲方统一调度运营，看似是帮司机找活，实则是这个平台已经把车转租给第三方平台了。司机既要承担月供，又要被抽成30%的运输收入，那车赔公司拿去至少赚了2个平台的钱吧。当司机交不起或者说还不起的时候啊，车行按残值评估价回购车辆，而这个价格通常是市价的3折，已还的租金啊或者说贷款不退，还要倒贴车辆折旧费。司机想卖车抵债，那合同里写着处置权归出租方所有，把砍头息包装成咨询服务费，用等额本息计算器掩盖真实利率。某案例显示啊，司机实际承担的年化利率高达58%，远超法定规律的红线了。
最后啊，合同约定所有纠纷在卖方所在地去仲裁。你到某个犄角旮旯里打官司，光差旅费就得花2万，最后犄角旮旯的被公司搞定的这个厅会以签约时已充分告知为由判你败诉。更可怕的是2次收割啊，被收走的车辆换个车架号重新流入市场，同样的骗局能反复收割5、6、7、8次。这些挂着新能源牌照的货车，是不是成了现代版的永动机啊？这些公司之所以敢如此猖狂，就是看准了底层劳动者的3个弱点：不懂法、着急翻身、迷信人情社会。当他们用专业法务团队定制的知识合同，用金融套路碾压老实人的时候，这算金融的创新吗？记住，以后听到以租代购、融资租赁、掉头就走这些词儿，等于合法高利贷呀！天上不会掉馅饼。货运行业真有稳赚不赔的买卖，早就被卡车司机们垄断了，轮不到你一个外人去捡钱的。